西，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你很久了，我们也一起经历了那么多事，闯了那么多的祸，那些你哪怕有没有只是一次或者一瞬间对我心动过，你还记得你送我那盆碧光环吗？啊，我真的很喜欢那盆碧光环，我一整个夏天我都很小心翼翼地给它浇水，浇多了我怕它根茎泡烂了，浇少了我又怕它干死，但它还是一天天蔫了下去。但到了秋天，天气凉了，它又一点点恢复了原来的样子，生机勃勃的样子。秦凯，我觉得喜欢一个人的心意，就像我和那个碧光环一样，你可能得不到他的回应，但是你呵护他的心意，他这辈子都会记着的。我永远都记得，在我十七八岁最好年纪的时候，有那么一个男生很认真喜欢我那么久，是因为他的喜欢才让本来很平凡的我多了一层很美好的光，以至于很多年后我回想起来的时候，我会相信那个时候的我们真的很纯净很美好。秦凯，谢谢你。行了，你就差对我鞠躬致歉了，好朋友嘛，不用这么客气的，没有什么是一顿火锅解决不了的，记得请我吃饭。好。该怎么形容你的脸？可爱带一丝羞怯，好想和你深情一点暧昧。嘿，我可以这样恨你吗？傻站在你家楼下。